韩松，原重庆作家，重庆师范大学副教授，因调查中共的土改反右运动、地主刘文彩庄园、抗战、汶川地震等历史事件，并在课堂上讲述八九六四真相，遭到重庆师范大学开除、公安关押。2017年，他被迫流亡美国。虽然已经身处自由的土地，但谭松清晰记得当年在大陆那种压抑、封闭、孤独的环境中，法轮功学员开发的自由门翻墙软件，给无数像自己一样的人们带来灵魂透气的窗口。不仅看到外面世界，而且给了我一种灵魂透气的感觉，真的是这样啊！有时候觉得很郁闷的时候啊，就赶快翻墙出来看看。从这一点上，我真的觉得法轮功功德无量啊！不仅是我想大陆里面很多人都有这样。共产党一天就想封闭这个信息啊，法轮功在这方面打开一扇窗户，我非常感激他的。从23岁登上大学讲台到2017年离职，谭松在讲台上前后共站了22个春秋。而他对川东地区的土改历史进行的调查研究，让他成为当局的眼中钉。在大陆，很少有学者敢去触碰这段敏感历史，因为土改涉及中共政权革命的合法性问题，是中国现代史中最敏感的禁区之一。2013年，谭松在香港中文大学做了相关演讲，对外公布了部分调查研究成果。据说他是首位在香港中文大学讲述土改历史的大陆学者，这让谭松遭到学校约谈。2019年初，历时14年的谭松新书《血红的土地》在海外出版。谭松采访了大量川东地区的土改亲历者，披露了这段血腥的历史。此前，他在接受媒体采访时表示，中共土改残暴延续至今，文革运动、镇压法轮功中这些残暴下流的手法一脉相承，没有变。谭松说，在调查当中最大的体会是根植在人们心里的恐惧，中共让每一个人都生活在恐惧当中，从事那些调查最重要的是战胜恐惧的勇气。谈到全球法轮功学员坚持不懈的和平反迫害，谭松表示由衷的敬佩。他到过很多地方，看到法轮功学员们即使在寒风凛冽中依然坚持讲真相。他们的抗争啊，比如说不管是组织游行啊，大陆里边的宣传啊，这些我认为都是非常不错的。但是他们受到的迫害我觉得也特别惨重，但是都没有把这些打压下去，也特别能经受那种考验。很多法轮功看法在监狱里面啊，这些当中啊，看守所啊，这些当中都受到很大的很一种非人的折磨，所以我觉得他们都一直很坚强的，这点我也很敬佩他们。谭松还提到，法轮功改变了他的命运。在香港作家蔡永梅写的文章《谭松谈川东血腥土改》中，也提到了这一段插曲。10多年前，谭松到重庆社科院三峡组上班第一天，一进门就看到通知说下午开会批判法轮功，这让他非常反感，当下就决定不再去上班。就是看到这个批判法轮功嘛，我当时就很反感嘛，不想被洗脑嘛，不想去参加他这种，而且我本来也觉得不该批判嘛。虽然我不是法轮功，就不该那个嘛，人家信仰的一个自由或者练功的一个自由，我对这个东西我是不赞同的，甚至反感的，所以我当时就决定不去了，从此都再也没进入体制内。截至2019年6月4号，大纪元网站上声明退出中共党团队组织的人数已经超过3亿3300万人，这其中就有谭松。我有几个朋友是法轮功的，我觉得都很好的，那都是善良的、正直的，坚持自己的理想。我刚把我退党的那个就是我的一个朋友，我觉得他是个挺好的一个人，我就通过他退的党了。不仅自己做了三退，谭松还规劝其他朋友三退。他说自己对共产党的很多做法都不认同，包括调查中共的土改、反右运动等，是因为中共做的这一切都是犯罪。